夏季旅展的第一天，遇上520总统就职大典，有邦交国的元首就趁空档去逛旅展，体验客家文化。业者则全力的抢暑假旺季的订单，特别搭的是韩剧热潮，日韩的行程，还有欧洲的长城线都推出了优惠。亲自动手做擂茶，邦交国吉里巴斯的总统上午参加总统就职典礼，下午就来逛旅展。今年的夏季旅展敢搭520的热潮，只要名字有蔡英文的英，或是5月20号的寿星，都可以免费入场。票有了吗？这个是韩在里面呢。仔细询问日本的行程，端午连假快到，临近的港澳日韩都是热门的选择。想要去首尔啊，所以为什么想去首尔？因为就是逢韩剧，东京或者是京都。我想去那些国家。因为现在日本很流行啊，民众想追剧想捡便宜，旅行社推出短程线，澳门3天1夜最低价888元，香港3天2夜3000有找，甚至韩国4天3夜5500元，东京大阪5天4夜不到9000元，价格与去年持平。想要有感降价的，可以考虑长城的欧美线，因为欧元贬值，希腊10天50000有找，西班牙也不到6万元，比原价便宜了近10000。是今年最夯的韩剧《太阳的后裔》，那也让希腊这个旅游成为蛮多民众注目的焦点。没有太多假期去国外没有关系，国内饭店业者打出在国内看蓝眼泪，限量100组。因为扰动之后，它的生物本能而发光。好，所以它比较特别，是我们一定会强调让我们的客人亲手去感受蓝眼泪的魅力。夏季旅展展期4天，参展单位一共1200家，预计今年入场人数渴望突破30万人。看准旅游旺季来临，各家业者卯足全力祭出优惠来抢客。 UDN TV 林天佑、张一华台北报道。